又滑软，又能喝汤，又能吃肉。滑肉，看着，全是好高兴的大块肉啊！羊肚包羊肉，咋吃都不够啊！我是吃不够。哦，我最爱吃这个了。今天给弟弟妹妹们煮羊肉肠、土包肉吃。你进去干嘛呀？不去弄点柴火，要不然我又难受了。做这个可简单呀。哥，我喝点茶。啊。我架火吧，哥。行。切点葱。来一把家乡的大粒盐，葱姜枸杞，胡萝卜白萝卜，盖上锅盖，这羊肉肠啊煮半个小时就能吃了，煮包肉得煮一个小时才能吃的，羊肚包羊肉咋吃也不够啊。哦，奶白奶白的啊，这个汤走不走啊？拿走吧。嗯，太香了啊。嗯，来撒上葱花香菜，这味道一下上来了，满草原飘都是土包肉的香味儿，可还有肉肠的香味儿。来，那就先吃肉肠。嗯，哇，这么长，这个肠啊，嗯，这正好是一个羊的。来，我给你们看啊，看这羔羊后腿肉，大块肉啊，肉了，先吃。来，老铁。嗯，给走了，妹妹。这韭菜花一蘸呀，味道又翻好几倍。咸，老妹妹，嗯，就爱吃辣的是吧？嗯，甘甜油油，肉肠解馋的。来，欧乐，嗯，来吃土包肉，这里面又放了点萝卜，白萝卜跟胡萝卜，这里面的萝卜也好吃。给欧乐，来，欧乐，这次怎么拿这么久找到碗啊？太好喝了，这饿了是不是吃完饭买的？没有，多吃几碗不就行了吗？行，接着来，你也多吃几碗，这碗更小。嗯，哇，太鲜了，好喝是吧？煮包肉啊，又能喝汤，又能吃肉啊。啊，就是这个味儿，亮一亮。Oh.